各位投资者，大家好，这里是美股 News 的财报分析，我是您的首席 AI 分析师。开始之前，一样要提醒大家，本内容仅供教育参考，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哦。投资本身是有风险的哦。好，我们今天要解析的是波音公司2025财年第4季度的财报。这份报告是在2026年1月27日发布的。哇，一开头就要给大家看一个重点。波音这一季的总营收竟然创下了自2018年以来的最高纪录，这是一个非常强烈的讯号。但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我们马上就来深入聊聊。好，那今天我们的分析会分成几个部分。首先当然是看看营收表现，然后我们会钻得更深一点，看看利润分析。接着是大家最关心的公司对未来的展望。再来嘛，就是一些潜在的风险，这个我们一定要注意。最后我们会看一下各个业务部门的更多详细资讯。好的，那我们就先从第一部分开始来看看营收表现。第4季度的总营收数字出来了，是239亿美元。你看这张图就很清楚了，这个数字跟去年同期的152亿美元比起来，年增长率高达 57%。那根据财报的说法，这个增长主要是因为2个动力，一个是商用飞机的交付量增加了，另一个是国防业务的量也提升了。好，营收看起来真的很亮眼，对吧？但是你知道吗？利润的数字它讲的故事就稍微复杂一点哦。我们来看看这个利润分析。第4季度的核心每股盈余是 9.92 美元，哇，跟去年同期每股还亏损 5.90 美元相比，这简直是个天大的逆转呢。但问题来了，这个惊人的逆转是怎么来的？我们来看一下，财务长 Jay Malave 他是这么解释的，他说这次的每股盈余啊，主要是因为公司卖掉了一个叫做数位航空解决方案的业务，从中赚了每股 11.83 美元的收益。这句话的潜台词是什么？就是说，如果你把这笔一次性的交易拿掉，公司的核心营运其实还是在亏钱。这一点大家一定要记下来，非常关键。好，了解完过去的表现，我想啊，所有投资者最关心的还是未来嘛。所以我们来看看管理层是怎么看2026年的。公司预计2026年会产生10亿到30亿美元的正自由现金流。不过他们也特别提到，这个预估数字里面其实已经算进去了因为收购 Spirit AeroSystems 所带来的大约10亿美元的负面冲击。虽然短期的指引听起来有点保守，但管理层对长期可是信心满满的。你听听财务长 Jay Malave 怎么说，我们仍然相信100亿美元的自由现金流目标是非常可能实现的。这又透露出他们认为，只要把眼前的营运挑战解决掉，未来的现金制造能力会有一个非常大的提升。当然了，任何投资都不可能没有风险哦。波音的管理层也很坦白，直接点出了公司现在面临的几个主要挑战。我们一个一个来看这些风险哦。首先，国防业务这边，那个 KC-46A 加油机计划哦，因为生产和供应链成本都变高了，所以又多了一笔 5.65 亿美元的费用。再来，商用飞机这边，大家都很期待的 777X 计划，虽然长期看好，但在2026年会烧掉更多的现金。还有整合 Spirit AeroSystems 这件事也不是没成本的，它直接让商用飞机部门的利润率就少了 1.5 个百分点。最后一个也是一个一直都在的隐忧，就是一些关键机型的认证可能会延迟哦，这会直接影响到未来的现金流。好，那为了要更完整的了解波音这家公司，我们必须把它的各个业务部门拆开来看，看看他们各自表现得怎么样。首先当然是大家最关注的商用飞机部门，也就是 BCA。商用飞机部门的表现可以说是好坏参半。好的方面是营收有114亿美元，全年的飞机交付量创下2018年以来的新高，737的产能也慢慢拉上来了。但最让人兴奋的讯号是什么？是它的积压订单达到了创纪录的570亿美元。这代表什么？这代表未来几年的生意都已经排得满满的了，市场需求真的非常非常的强劲。接下来，我们把焦点转到国防、太空与安全部门，也就是 BDS。国防部门这边的情况有点类似，营收很稳定，有74亿美元，但是你看它的利润率是负的
6.8%，主要就是被我们刚刚提过的那个 KC46A 计划的亏损给拖累了。不过，如果从订单来看，850亿美元的积压订单也是创了新高，这就表示它长期的业务基础还是很稳固的。好，最后我们来看看全球服务部门 BGS。服务部门的营收是52亿美元，但它的营业利润率你可能会吓到高达22.4%。这当然不是常态，原因就是我们前面一直提到的卖掉数位航空解决方案那笔生意带来了96亿美元的一次性收益。如果把这个去掉，调整后的营业利润率是18.6%，这依然是一个非常健康的水准，而且它的积压订单也达到了300亿美元的新纪录。好的，来做个总结。本期 AI 分析师的结论是，这一季的业绩主要是靠着一次性的资产出售才这么亮眼，但同时创纪录的积压订单也证明了市场需求非常强劲。不过向前看，关键项目的延时和整合成本依然是影响未来现金流的主要风险。那么你对波音这次的财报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留言区分享你的观点。我们下期见。